感恩觀世音菩薩，感恩台長師傅。你講咩啊？我聽唔懂啊。我感恩觀世音菩薩。啊，我聽懂了。感恩師傅。係啊。师傅你好，他不懂这个普通话，对我帮他做翻译，感恩师傅，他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不要师傅背。师傅他是1960年属鼠的，麻烦师傅帮他看一下他的身体。60年属什么？属老鼠。啊，身体上长东西了。是的，师傅。鼓掌。啊，是。他刚刚才做完这个肠部的手术，那个 report 还没有切掉这么长一段。啊，是。全看得见。我告诉你啊，他肠子上切掉的地方有癌症。好，感恩。係啊係啊係啊。係。係。是的，师傅，因为这个 report 这个报告还没出来，他。我告诉你。他现在还没扩散。仲未扩散。明白吗？明白。但是他接下来第2个癌症是前列腺。仲有第2个。听不懂啊？你要叫他多喝水，马上要吃一些治这个前列腺的药。他现在小便已经很不好了。不干净，而且尿频尿急。有啊。哦，有啊。感恩师父。我今天讲给你听，你就不会生这个病，你就可以防止，否则你这个再切掉怎么办？感恩师父。师父，他这个。他说他的头好像有点小中风，是因为这个问题所以去检查。我告诉你，他不是头小中风，他的血凝度太高，他过去吃的活的东西太多了。係咪食咗好多活嘅嘢？海鮮啊？你食粗係啦。要食生猛海鮮啊！是的，師父，他說以前吃很多，感恩師父。那師父請問他要懺悔，每天要念5遍禮佛，而且他年輕的時候還跟着人家去釣過魚。有冇釣過魚？有。有的師父，鼓掌。感恩師父，感恩師父。那請問師父，他小房子要多少張？他小房子啊？對。108張。那放生要多少條魚？放生要4300条鱼。他的脾气很倔，叫老伯伯把脾气要变得好一点。脾气不好的话，癌细胞会扩散，要改脾气。是。他說是的，他脾氣是很倔的。那肯定的啦，看得出來的。感恩師父。橫衝直撞的。還要叫他懺悔。他老婆在不在下面啊？你老婆還沒到。在的，師父。那就不講了。你個老婆要是不在下面，我就講2句啊。你老婆呢也是很好的，就是講了呢，她也知道。你呢年輕的時候欠人家情債，所以要念姐姐咒，明不明啊？是，明白。是的，師父。他年輕的時候長得很 handsome 的，蠻好看的。你現在跟他說，叫他每天要念大悲咒49遍，好吧？叫他喝大杯水，然後讓他念完大悲咒之後，2個手搓了熱了之後，放在自己的腸胃部分。好。明白嗎？明白。他現在還在恢復階段。明白。你知唔知啊？得唔得？識唔識啊？謝謝。好，謝謝師父，他的問題已經問完了。好好念經啊！感恩師父。你告訴他，他現在的癌症沒有擴散，因為他學佛。我剛剛看到護法神曾經就是幫助過他。你問他有沒有做夢看到很光亮的，或者看見過像菩薩一樣的給你有沒有
有没有做梦做到过？很亮的。他说暂时还没有。没有啊？对。已经去过了，在2个星期前吧。因为他在靠近早上要醒的时候，他说他前2个礼拜他已经进了医院。啊，对呀，菩萨就是帮助他，所以你问他手术成功不成功嘛，就知道了。哦，成功啊！他的手术很成功的，感恩师父。就是你手术的时候，护法神来帮助你的。老伯伯听得懂吗？明白。啊，你做梦做到过师父的法身不啦？没有，没有，这说明缘分还差了。他是刚学的师父。刚学的。对，刚刚接触心灵法门。很多人见都没见到过我，都看到我法身的。啊，到梦里也可以帮助大家。那你们今天来了呢，这么多人呢，那做梦做到师父的人举手呢，给他们看看呢，看见了吗？大家看看看，往后看看看，谢谢大家。感恩师父，感恩师父。法身救人最重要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好了，老伯伯，你现在几岁啊？我帮你看看，你还能活多长？你几多岁啊？56。寿蛮长的。他折寿折掉5年，他本来可以活到很长了，他折掉5年，但是还是很长，但是至少现在还有10几年可以活，没问题了。好，明白。要吃全素了。要食全素。好，知道。许愿。许不许愿 ？OK， 可以了。可以啊，跟菩萨许愿了啊。好了，又救了一个人了。谢谢师父慈悲，感恩师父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师父。